2022年的印尼羽毛球公开赛女单决赛，这是戴资颖最顽强的一场比赛。这场比赛戴资颖超强控球累垮陈雨菲，而且第二局更是救下五个赛点完成逆转，最终实现让一追二的壮举，夺得冠军。现在就让我们一起回顾一下这场精彩的比赛。挡对角那么贴网，首局比赛戴资颖进入状态比较慢，失误不断，比分来到了14-3，落后了11分。戴资颖这边也是反拍的对角质量比较高，对压直线，哎呀，小了。漂亮，九万，杀球出界了。戴资颖又是三个连续的失误，分差进一步的被拉开，要调整一下自身的状态了。继续重复高球，哎，一点儿，漂亮，漂亮，好球。这一球有些可惜，往前的扑杀被陈雨菲防下来，还打了一个漂亮的反击。嗯，是，再来多拍，好球，漂亮，又骗到了，就是很从容，是一切都在自己掌控之中。晃到了我们，挑后场出界，20-9，陈雨菲拿到了11个局点，这一局基本没有了悬念。漂亮，最终陈雨菲一个推后场拿下最后一分，21-10，成功的拿下第一局。首局比赛戴资颖的状态不佳，看看第二局他要怎么调整。出界了，第二局比赛打的还是很焦灼。随着这一球的出界，戴资颖以15-14稍有领先。接外，嗯，哎，漂亮！两人的失误不断，分差也始终拉不开，17-17。强王，不要退得太快，注意！哎呀，怎么场上突然这么大声音？接外，好球！还是失误，18-18，两人要开始关键球的争夺。漂亮，这个变线漂亮，对，不用着急，拦住，好，接外。这一球戴资颖有些着急了，机会球没有把握住，杀球出界，20-18，陈雨菲拿到了两个赛点，此时小戴非常被动了。好球，大角度劈杀斜线，成功救回一个赛点。确实，防住，哎，小心出界，20-20，小戴成功的救回了两个赛点，精彩还在继续。连续的快攻打得非常连贯，小戴反超了比分，拿到了自己的第一个局点，强行来进攻了，对，很果断，对，嗯，漂亮，好，
踢着网球，陈宇飞的第三个赛点。这个球太漂亮了。注意，小戴的假动作再救回一个赛点。这个点不能放，好球！陈宇飞挑后场出界，戴资颖已经救回了四个赛点，这局比赛真的刺激。这个时候，确实。对，这机会来了。哎呀，回球下来，24-24，戴资颖成功的救回了五个赛点，大心脏选手。25-24，戴资颖再一次的反超比分，拿到了自己的第二个局点。好球，头顶杀直线得分。戴资颖没有给陈宇飞的机会，以26-24成功的扳回一局，救下五个赛点，完成了大逆转。两人要在决胜局分胜负了。重杀得手，鏖战三局，陈宇飞已经有些跑不动，戴资颖以12-9领先了三分。顶住。喂，好球！藏，漂亮！我天，戴资颖不断的调动陈宇飞，就是要消耗他的体力。陈宇飞打得很被动。注意头顶。别轻易放，顶住，劈杀得手。落点非常的精准，陈宇飞的体能已经到达了极限，分差瞬间就被拉开了。接内球。陈宇飞判断失误，小戴以20-12拿到了八个赛点。出界，从13-11到21-12，小戴在最后时刻轰出一波8-1结束了比赛，大比分2-1战胜陈宇飞。这场比赛戴资颖打得非常的顽强，不仅完成了让一追二的壮举，第二局更是救下五个赛点，完成逆转，真不愧是戴资颖啊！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了，关注我们，下期更精彩。